播电台庆祝母亲节的温馨五月情妈妈我爱你的广播的一个话剧表演我们小朋友掌声的来欢迎这些带来的表演。扬帆聚英才，亲得美名在全台。Everybody， 我是田姐儿杨玉琴。小黑妞，这是卡哇伊可爱又美丽的我。嘿，你可真是马不知脸长，猴子不知道屁股画腮红，吹牛都不打草稿，脸也不会红，一家三宝碰甲最孤单。修好我亲爱可爱的好姐妹，就请你早早抬起双手，别来向前踢球，玩起来做自己的两台纤维啦！我还翘起脚来吃水饺嘞，什么跟什么嘛？不是啦，好姐姐，给点面子饶了我吧，不然我可要当鸵鸟找着地洞藏起来。也是我被撞来撞去找 TV， 进来找我伊，擦啥，无死人，都互你擦开跳咯，卖擦啦！我嘴嘴点点卖出声。好啦，看在你嘴甜又听话的份上，就放你一马吧。是，咱姐俩就别啰嗦穷台上。快跟安庆的大朋友、小朋友们问好吧！田姐儿杨玉琴，小黑妞陈香婷，再次跟大家鞠躬敬礼，问声好，祝福人人快乐没烦恼。是啊，人有烦恼真不好，心情无助丑又老，咨询烦恼谁来找？向谁找？情绪低落，遇到困难，找谁好？我呀，会投入妈妈温暖的怀抱，向我的妈咪诉吐讲心事。me too， 我也是所以世上只有妈妈好，有妈的孩子想着吧。没娘孩子失去温暖乱跑，成天游手好闲找人 PK 来争吵，真是糟糕不得了，哎呀不得了没娘孩子失去温暖乱跑，成天游手好闲找人 PK 来争吵，真是糟糕不得了，哎呀不得了。蔡先生，还没轮到你表演，请你赶快回到后面的，真是搞不清楚状况。对香婷，我们来这边要干嘛的呢？被那个家伙搞笑乱掉了。赶马，我还爱赶牛呢。咱们台江北沃农地不少，适合各式各样的农业产品种植生长。如果赶牛来耕田，应该很 OK， 没问题。这赶马就……喂，是我口齿不清，还是大姐你耳朵不灵呢？也是臭皮狼搞换位。是你妈塞，拍谁？跟你耍对皮，逗逗你玩嘛。我们知道这个月是温馨的5月，而5月份有一个特别的节日，你知道吗？这可不就是今天咱们来征台的本意吗？要在这母亲节的前夕，歌颂普天下伟大的母亲吗？对不起，你知道这母亲节可是怎么来的吗？我当然知道喽，我可是博学多问、智慧卓越的呢。好了，那就请小姐快说来听听吧。在1907年，
有一位名叫安娜·贾维斯的美国小姐，为纪念她的母亲。当时正逢第一次世界大战期间，许多战士的母亲及妻子们孤苦无依，境况凄凉，就发起了母亲节运动，以赞扬并安慰在大战期间备受痛苦的母亲们。而据我所知，贾维斯小姐的母亲死于1905年5月的第2个星期日。当时正逢第1次世界大战结束，美国人召开阵亡将士追悼大会，大会中决议通过母亲节，所以世界各地都很赞成这个特别感性的节日呢。当然了，我们安庆国小也不例外，在这个母亲节的前夕，要让全校师生们一起来做着特别的节日哦。现在我们就请拥有天籁美声的陈慧琳小朋友为我们带来了一篇好文章，文章是死要钱的母亲啊，死都还要钱呢，真的是搞威哦！快，我们赶快欢迎陈慧琳小朋友出场，请掌声鼓励。各位亲爱的安庆大朋友、小朋友，大家好，我是6年6班陈伟玲。今天要跟大家分享一篇让我感动万千的文章。这是日本极具盛名的导演，在他母亲过世后，才深深体会母亲为他的铺陈，更诉说出母爱的伟大。希望能唤起你我对妈妈的感恩之心。一办完丧事，北野武正要离开家时，他的大哥把一个小包袱给了他，说：“这是妈妈叫我一定要交给你的。”北野武小心翼翼地打开小包袱，看到一本存折与一封信，存款是用他的名义开户，存款金额高达数千万日币。这句你赚的1块钱，不是你的1块钱。日本的讽刺明星兼导演北野武，不久前又获得一个电影的国际奖，是他告诉了我们这个故事。几年前，他的母亲去世，他回故乡去奔丧。一直以来，他就不喜欢自己的母亲，因为他总是不断地向这一个儿子要钱。只要他1个月没有寄钱回家，母亲就打电话给他，破口大骂没收到钱，这是所谓的死要钱。而且北野武越是出名，他索取的钱也就越多。回到家之后，他还是忍不住大哭一场，想到他一直在外，没有好好供养妈妈。虽然是死要钱的妈妈，他还是觉得亏待母亲。在办完母亲的身世后，北野武正要离开家时，他的大哥把一个小包袱给了他，说：“这是妈妈要我一定要交给你的。”北野武小心翼翼地打开小包袱，看到一本存折与一封信，信中母亲写道：“武儿，在这几个儿女当中，我最担忧的就是你。你从小就不喜欢念书，又爱乱花钱，对朋友又太慷慨。当你说要去东京打拼时，
我就很担心你会变成一个落魄的穷光蛋。因此，我每个月从不间断地让你寄钱回家，一方面可以刺激你去赚更多的钱，另一方面也为了替你储蓄存钱。你给我的钱，我一毛都没有花。你大哥一家把我奉养得很好，你的钱就是你的钱，现在拿去好好利用吧。看完了信之后的北野武，哭倒在地，久久站不起来。王永庆曾经说过一句话：你赚了1块钱，不是你的1块钱，你存的1块钱才是你的1块钱。现在的经济景气越来越差，全世界都进入了3D 时代，低成长、低利率、低通胀。不要小看你随手花掉的小钱，一杯咖啡，一包香烟，一件衣服，剩下它就有可能改变你的一生。如果你身边也有存不了钱的朋友，告诉他北野武的故事，那么你就可以成为他这辈子的贵人。但我要说的是，我们这一生最无怨无悔的贵人就是我们的母亲。你们觉得呢？我的分享就到这儿结束了，谢谢大家。好感人的故事啊，母爱真是伟大。是啊，总是时时为自己的心肝宝贝用心铺陈，并且细心打算哦。说的没错。现在我们就请安庆的第一帅哥蔡希勇出场，为我们带来了一首诗。哦，男孩子念诗有噱头，那我们就洗耳恭听。掌声鼓励欢迎蔡希佑同学出场。各位安庆的大朋友、小朋友，大家好，我是6年1班的蔡新佑。我们知道，母爱是文学殿堂里的永恒主题。历来，中国以重孝道而著称。在隋唐开科举考试之前，许多的名臣义士、文人墨客就是举考联而进入仕途的。在中国的历史长河中，有着许多傀儡的诗篇和佳作，是讴歌母亲和母爱。今天，我们安庆的师生也在此写下歌颂功德母亲的诗篇，这是慧荣老师的撰写，希望把这首诗送给普天下伟大的妈咪。母亲，爱是一条丝绳，母亲用皱纹轻轻系着，爱是一首歌谣，妈妈用岁月声声唱着。母亲啊，天上的风雨来了，群鸟飞向它的巢穴里，心中的风雨来了，我只能依偎到您的怀里。妈妈呀，在这星辰不断的银河中，闪亮指引的那颗星，是您无畏艰巨的心情。引燃迷惑的孩子，是您无怨无悔的母爱。自信迎向阳光大道，因为有您。娘啊，我们永远敬爱您。我的朗诵到此结束，
谢谢大家。赞！清脆的清脆的声音念的真是一级赞。玉琪，你知道我们安庆才华洋溢的小朋友可真不少哦。我知道。现在要介绍的这一位认真可爱的学妹，也是其中的一位哦。她是5年级的吴丽安，最需要大家给予肯定和鼓励哦。那我们是要把双手举起来，大大的给她拍手鼓励呢。那就让我们热烈欢迎吴丽安小美女出场。主任，各位老师、小朋友们，大家好！我是5年6班的吴丽安，今天很高兴能在这里跟大家一起庆贺母爱的光辉。各位安庆的大朋友、小朋友，你们知道母亲节的特别标志康乃馨，它就是荷兰石竹花吗？这也是美国的贾维斯小姐在庆祝第2届母亲节时所选定的。据说这是贾维斯小姐母亲生前最喜爱的一种花。在参加庆祝会上的人将花儿插在胸襟上，如果母亲健在的，就佩戴红色的康乃馨，以示敬意。若母亲已过世，就佩戴白色的花，表示纪念与追思。如今，世界各地都乐于在母亲节这天分送康乃馨给所有的人，而我要来朗诵一位思念母亲的孩子，在这佳节之际，他的褪色康乃馨，作者刘慧荣。粉嫩的康乃馨是温柔的慈母心，红艳的花朵是母亲激励的烈火。因为有您，我们茁壮增长；因为有您，我们顺遂无阻。浩瀚的宇宙，惊慌失措的气场，奈何行星的路儿漫漫，水晶ထွက်落的泪，遍洒满园的花红草绿，拾起一株康乃馨，枯萎凋敝，是您离我而去的身影。我的朗诵到此结束，谢谢大家。听完了这一连串的好文好诗的欣赏，不知现场的校长、主任、老师们，还有全体的安心小朋友们，你们是不是感受到温馨的氛围萦绕在我们的身边呢？就让我们怀着感恩、感谢的心，告诉我们的妈咪，阿母感谢你，妈妈您辛苦喽。或者陪伴妈咪过个特别节日。最后祝福大家母亲佳节快乐幸福。田健儿、姚玉琪、乔一溜、陈香婷、陈卫玲、蔡新佑、吴丽安下台一鞠躬。好，各位小朋友，我们非常感谢我们小朋友这么精彩的演出哈。
其实他们非常不容易，他们只有准备1个礼拜的时间，好就可以在台上表现这么杰出哈。那我们也特别感谢刘慧荣老师哈，非常辛苦的指导。那所有的稿件呢，有的是由我们慧荣老师来做撰写哈跟指导。那我们也感谢我们所有今天到场加油跟协助的家长哈，来给我们的帮忙。好，那也非常谢谢我们几位协助的小朋友哈，也非常的辛苦。好，最后我们小朋友再用最热烈的掌声，给所有的参与这次演出的小朋友老师家长来掌声鼓励鼓励。